子夏曰：百公居祀以成其事。子夏曰：百公居祀以成其事。君子学以致其道。君子学以致其道。子夏曰：小人之过也必问。子夏曰：小人之过也必问。子夏曰：君子有三辩。子夏曰：君子有三辩。望之俨然。望之俨然。及之也温。及之也温。听其言也利。听其言也利。子夏曰：君子信而后劳其民。子夏曰：君子信而后劳其民。未信，未信，则以为利己也，则以为利己也。信而后见，信而后见。未信，未信，则以为谤己也，则以为谤己也。子夏曰：大德不逾贤。子夏曰：大德不逾贤。小德出入可也，小德出入可也。子游曰：子夏之门人小子。子游曰：子夏之门人小子。当洒扫应对进退则可以。当洒扫应对进退则可以。亦莫也，亦莫也。本之则无，本之则无，如之何，如之何。子夏闻之曰，子夏闻之曰：一，言犹过矣。一，言犹过矣。君子之道，君子之道，孰先传焉，孰先传焉，孰后倦焉，孰后倦焉。辟诸草木，辟诸草木，趋以别矣，趋以别矣。君子之道，君子之道，焉可无也，焉可无也。有始有足者，有始有足者，其为圣人乎，其为圣人乎。子夏曰：事而优则学。子夏曰：事而优则学。学而优则仕，学而优则仕。子游曰：丧至乎哀而止。子游曰：丧至乎哀而止。子游曰：吾有章也。子游曰：吾有章也，为难能也，为难能也。然而为人，然而为人。曾子曰：堂堂乎章也。曾子曰：堂堂乎章也。难与并为仁矣，难与并为仁矣。